美国的财长耶伦二度访问了大陆，在4月5号与美商界领袖会晤。那么5号先后会见了广东省长王伟忠以及中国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，强调美中健康的经济关系可以为两国带来巨大的利益，并且也跟美国商业领袖讨论现在面临的问题，表示美国看到大陆推行不公平的经济做法，将会在本周的会议向中方提出，强调美中有强大的经济联系，坚决反对美中脱钩。那么大陆在过去25个月，2个月都在抛售美债。在3月26号的时候呢，耶伦表示，美债依旧是世界上最安全、流动性最高的资产，大陆将成为首批偿还债务的国家。亮哥，这个我刚看了双方这个，尤其是美国媒体登的新闻都做得很大，可是中国大陆只有一点点新闻露出。那当然美国强调了一个概念，就是耶伦提出要针对中美的平衡经济发展来建立这个对话的机制嘛。那这句话的实质的意思就是你不能够倾销了，你的过度产能不能够乱卖了，就这意思。哎，对了，那可是这个只是成立对话机制，我不认为会有任何实质结果了。因为你要说中国大陆的电动车这个叫过剩产能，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中国大陆电动车国内市场还远远远远不足啊，还在大量增加比例当中啊，那更不要说全世界了，全世界买电动车的国家多的是啊。是，那你如果说有过度产能，那主要应该是指太阳能产品。可是如果说比如说中国大陆大疆或者是太阳能产品，它全球市占率都超过70%嘛，那这样就叫过度产能了。他那个耶伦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你国内消费力度没上来啦，所以你只好都卖到全球去啊。这个逻辑真的很奇怪啊。那我们理解中的那个冠军产业呢，我们冠军产业的定义就是你一项产品有一家企业全球市占率超过60%嘛？这种企业德国也一大堆。那阿斯麦尔不是典型的这个垄断全世界的企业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去制衡阿斯麦尔呢？就荷兰那一家先那个半导体的制程设备公司啊，他垄断全世界啊，超过90%，你怎么不去制衡他？所以我讲白了，我觉得真正的也不是太阳能产品，真正的就是电动车。对了，是因为电动车啊，其实耶伦不好意思公开讲，那个跟什么平衡发展啊，什么过剩产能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就是你会冲击到我们美国的汽车工业了，是，然后会造成我们失业了，会造成我们公司破产了，讲白了就是这样嘛。是，但他不能讲白嘛。那这个就是政治问题嘛，你如果要就经济问题来谈市场，那市场竞争这个不就是常态？谁叫你输人家？啊，他的逻辑就讲一堆啦。他说：“哎呀，你们扶植那么久啦，比如说他拿到比较这个便宜的资金啊，因为融资嘛，啊，政府提供，还有土地取得比较容易啊，还有政府蓄意去培养什么供应链啊，等等等啊。”你不觉得这听起来就是那 你美国政府怎么这么无能呢、啊？你不觉得吗？人家政府厉害，然后你以为培养一个产业那么容易啊？中国大陆汽车也有好一阵子都做得不好啊，是最近才开始有个样子嘛。对，而且坦白讲，就主要就去年呐、啊，因为去年就是比亚迪暴增嘛，就大名大放，好几个牌子啦，然后吓到了全世界。市场坦白讲，他的对手根本不是美国了，他们根本没把美国车看在眼里了，因为他们自己的竞争就非常的。他看的对手是日本，因为平价车最强的就是丰田，就是丰田还有德国的大众汽车，美国哪有什么平价车你要买啊？事实上，美国的汽车在全世界已经没什么竞争力了啦。那结果现在他不知道怎么办。
然后他就要把欧洲也扯进来。事实上，叶伦来中国的同时，戴琦去欧洲啊。嗯，戴琦讲得更白，戴琦啊，戴琦说，中国这种如此有效的生产方式，我们美国都觉得受不了。我想欧洲也很有感觉才对。你不听起来，就是真正的意思就是车嘛，就是汽车啦。对，他就直接点出来了。对，可是我跟你讲，如果按照你按照 WTO 你长期讲的自由竞争的机制、啊、你实在输人家，你有什么话好讲、嗯啊、你最多只能够说这个1980年代你要求中国的汽车去你的国家设厂，那创造我内部的就业，你如果这样讲还有点道理、嗯啊、我觉得川普最近就是逐渐接受这个调子，他本来说你在墨西哥组装啊，卖到美国来的车，我要给你征100%的关税。可是想一想，这样也会得罪墨西哥啊。这个在国际现有的 WTO 体制下，你是说不通的。是，你凭什么制裁墨西哥啊？你给人家征100%的关税，就是等于制裁墨西哥啊。所以川普改口，他说我就准许你到美国设厂，啊，你要雇用美国劳工，那不是废话吗？到了美国生产，当然要雇佣美国劳工啊，不然难道带中国人过去吗？对不对？这成本。问题是拜登不愿意嘛？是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的汽车业都是拜登的金主加选票。是，最终依旧还是回到政治层面。还是回到政治了，而且是民主党的议题。是。共和党事实上并不觉得这个有什么问题，因为共和党本来就不支持电动车。嗯。哦、然后第二就是汽车产业不是他们的菜啦、嗯哦、那石化业有别的方式可以发展，好，各自有各自要主各有各的啦、哦、可这个真的就是民主党的议题。对，因为美国的汽车同业工会的劳工数就有38万人、嗯、那你再去想一想这个汽车供应链有多长、嗯、这是很大的产业，是也会影响到固特异轮胎啊，对不对？影响到他的座椅，一切，这里面所有的10000个零组件嘛，你去想一想，美国国内，我认为那个就业一定超过100万人以上，而且大部分都是民主党的票。嗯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张若愚。你知道肌肤年龄可以自己决定吗？25岁之后，胶原蛋白流失速度将大于生成速度。想要北泡泡的 QQ 脸，吃的保养最重要，皮肤好，人不老。真正的美丽来自于内在，实际研德国专利胶原蛋白生态，快点购，全台独家贩售，德国专利原料进口，成分天然零添加，平均分子量2000奥尔顿，小分子好吸收，重金属西药检验 SGS 检测全过关，品质安全有保障。一天一包 Verisol 女神专用胶原蛋白，无论你是想维持肌肤 Q 弹，甚至产后补充，都十分推荐。在这里想告诉大家，这不是药，保养习惯就要从现在开始。90天青春有感计划，拥有弹性美肌，超级 easy。输入推荐代码，还可以享有更多的额外优惠折扣哦。